2015春夏米兰时装周，各个重量级品牌也陆续展演了新品，其中 Gucci 和 Prada 都不约而同的在新作当中加入了东方元素。奢华皮草，闪亮配件，今年的 Gucci 绿红绿花纹融合多样 Gucci 黄金年代经典元素。米兰时装周第一天， Gucci 再次成为时装周高潮。这次 Gucci 2015春夏新作多款采用凸圆金属大纽扣及绑带设计，几乎每一位女模都在颈上系上一条丝带，帅气中点出女性柔美气息。而同时，总监佛罗里达贾纳尼也在服装中加入中国的绳结等多项东方元素，像日本的开襟上衣、裙摆上的牡丹花、花鸟图刺绣、上衣的竹叶图案等。而另一边，紫色沙丘棕色绒毯上 ，Prada 展示着70年代的大地风格，以黑色的 A-line 风衣外套和茧型大衣外套为设计主轴，搭配上碎花图腾相间的及膝丝袜，以及厚底粗跟的玛丽珍木机跟鞋，利落大方的同时展现复古优雅。另外 ，Prada 在这次的作品中使用大量印花、布料拼贴，并在裙装或胸前以及袖子等部分采用东方文化色彩浓厚的花卉锦缎等精致面料，带出东方气息的典雅精致风情。新海海电视张麒麟整理报道。